怎么？你真的有事欺骗我？殿下不信我？我只相信眼中所见，心中所感。若你我之间有任何的欺骗，我希望你可以亲口告诉我。但那都不重要，先把山养好吧。秋风卷起一场涟漪，未等到花开香满地。来，把手提一下。雪落发梢唱一曲，在梦里抚琴。忆过往未曾落一笔，叹众生万般皆是谜。求得此生与你，缘起尽花意。怎奈一往情深，流过一世伤痕。那烟雨将来，可一波流连，沦为故人。几番烛影让人细说与子，做一段夜深。黄粱一共太枕边，教我一路根。问春何故匆匆于无声的是一双人。韶华悠悠不忍，愁自留几分。秋风卷起一场涟漪，未等到花开香满地。雪落发梢唱一曲，在梦里抚琴。忆过往未曾落一笔，叹众生万般皆是谜。疼的话可以喊他。得此生与你，缘起尽花。怎奈一往情深，流过一世伤痕。那烟雨将来，可一波流连，沦为故人。几番烛影，等你学会不疼，才不会是我。做一段夜深，黄粱一梦太枕边，教我一路根。问春何故匆匆于无声，但是一双人。韶华悠悠不忍，愁自留几分。吃个甜的吧，会开心一些。等一下。怎奈一往情深，留我一世伤痕。那烟雨将来，可一晃流连，沦为故人。几番烛影。殿下，属下什么都没看见。以后记得关门啊，殿下。左斌，太子妃有伤在身，派人伺候好她。若出现任何问题，我拿你试问。是。功夫不错，心思也浓，对别人狠，对自己好像更狠了。不过，他又好像不是完全的嗜杀冷气了。在街上遇到乞儿被欺负，他又是出头，又是帮忙还钱的，他不像是装的。不是装的，他心软。我看他刺杀你的时候，心可是不软。殿下神贵，却岂能苟活？实乃陈国之喜。如此良辰美景，
切莫辜负了我。或许他也有苦衷吧。也是时候把所有事情说明白了。恕属下直言，现在可能不是坦白的好时机。爸，何事？属下被人迷晕了，太子妃不见了。太子妃跑了，她不会是回碎星谷了吧？任务屡次失败，他现在回去，恐怕是凶多吉少。姑姑看着你长大，最是心疼你。这一次，你让我们损失惨重，姑姑很难为你袒护。这份剜心之苦是提醒你，不要忘了本分。这个月的解药，姑姑不能给你，你能挺过去的，对吗？是。太子殿下已经知道组织的存在，处处提防，反倒是你替他挡了一劫。听说他对你照顾有加。太子的武功高深莫测，这一剑根本不足以伤到他，我还不如为其挡剑，取得他的信任，好有后续的动作。哦，这么说，你是为了取信于太子？是。撒谎！你分明是对他动心了。我教过你，对目标动心就是对自己最大的残忍。你知道废掉的刀是什么后果？你的都不想捡了？阿玉，我们回家。